腦剖開一個洞，思想通通抽乾了，再注滿虛空。陣痛卻冷凍不了，向耳邊躁動。仿之眾聲喧嘩裏，嗓音皆有獨鳴嚟作弄。繁盛美夢，全部也空洞，全部也都撲空。思想要統一操縱，制定角色輕重，注入某種苦痛，靠消費博得一秒輕鬆。放空疆技那何觸碰？邊個要脫捨棄要抗日居質？後現代價值問題不惜覆蓋，怎麼可按耐？每個也拼命上游，彷彿不見烏煙飄滿海，搏到了今輩子最死水，早已摧毀千百代。狂歡消費都是消費，一切消費即永在無盡期待。一出世死性不改，一出世變成要害。不消費怎可以擋在分開着開，再豐富不過障礙。不要將你偏見編作某道索帶，不要譴責我令古老制度崩解，不要只顧收買逼我起勢去賴，讓熱情盡情填來。百樣問題天天演化，怎麼可按耐？我決意放逐浪遊，今生今世奔走於四海。大志在是拒絕考路賣命，也不再輕生新世代。餘生不聽不見不說不厭，棲居山野外無謂為害。日夜受盡號令活着，或是為認命，為使命賣力活命，盡力續命，逆着運命，再等一朝索性付出一切，求得即興，無可反省，無謂革命，什麼反應亦無需反應，乜乜做世界更太